因为我们记得是什么 ？OK， 好，好，谢谢。那可以开始吗 ？OK， 好，谢谢。好，那现在议程准备开始。这位今天这边的主题是从技术面简介线上游戏外挂。然后我们的讲者是 Ruin 陈立中，那请大家给予掌声。那个，我是用这支麦克风吗？好 ，Hello， 哎，没有声音，哇，好，好，谢谢。这个，测试。也没有声音，好吧？啊？对 ，Hello， 哎、欸、好，那大家好，我叫做 Zuan， 好、哦，那我今天是来跟大家讲这个线上游戏的外挂，那主要是讲技术的东西啊。不过在我开始之前，我先跟大家讲一下、哦，就是说今天讲的东西呢，通都是学术性质，哦，学术性质，哦，请建议大家哦，不要违反这个 End User License Agreement， 就是我们所谓的终端使用者合约啊。就是每次大家安装东西的时候，那个出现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然后你就看都不看，直接按。我同意的那个东西哦，你同已经同意了，已经同意了，请大家不要违反了哈，先讲在前面了哈，不然等一下我被人家抓走，我会怕哈。哦，还有第二个哈，这一篇没有任何 live 的哈，这个外挂的 demo， 就是说你不会看到我那开图啊、西挂啊什么都不会。我们今天主要讲的是技术了哈。对，那因为大家可能都不太认识我哈，所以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哈。那我叫做 Zuan 了哈，Zuan， 可能有人看到这个可能不知道怎么念哈。所以我跟大家奉劝一下，如果说你要取你的网络上的昵称啊，千万千万先念一遍，不然到时候会发生不知道怎么念的状况、哦。那我主要在玩外挂的时候，主要是在大概在2006年、2007年左右的时候，我在去 Engine Forum 的时候，主要那时候是在玩风之谷的外挂。那大多时候我做的就是在破解那个反外挂系统，就是 Unprotected Game Guard。那我之前曾经有在做写一支程式啊，后来被人家流出来了、哦，叫做 MZBot， 可能有人用过了，因为那时候后来流传的还蛮广，就还蛮多人在用的。那为什么我玩外挂，就是玩了大概两三年之后就不玩了呢？因为其实外挂的东西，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好像大家所有玩外挂就玩个几年都不玩了啦，对吧、啊？那目前我现在是在台科大的这个部分系啊，我今年要大五了哈，这个老师实在这个太超，十分的矜持、啊，然后。那、啊、另外一位是这个 CHU 的治安社群成员，好、哦，那之前也在学校跟一些学长去比赛过、哦，对。那再来，我要再讲为什么今天我要讲外挂这个东西呢？主要有两个目的啊。第一个就是说，当时我在这个社群里面，就是在这种外挂社群里面的时候，常常有人问我说怎么写外挂。那我们都会跟他讲说，你可能需要学写程式啊，你需要学 C++， 你需要学组合语言，你需要学这个学那个。可是他们学完之后，好像也不知道说外挂怎么写。因为其实外挂有很多就是外挂专门的东西，那可能就是你这些技术学完之后可能还是不太会，所以我想说今天就把我当时对外挂所知道的一些技术，今天都把它讲完。那另外一个是说，有人可能想要写游戏，但是你不希望说我的游戏一直被人家开外挂，所以说你在写游戏的时候，你可能稍微了解一下外挂是怎么样运作，那你在写游戏的时候就可以避免说你的游戏被人家开外挂。那今天主要来说的话，我一开始会先讲一下这个自动化外挂，就是我们俗称的这个按键精灵。因为按键精灵其实相较于其他机体修改外挂来说，这好写蛮多的、啊。那再来，机体修改外挂，还有怎么样应付这个反外挂的系统，就是怎么样反那个反外挂。好，那首先就是像刚才讲的、啊，吼，外挂呢有两大类、啊，吼，两大类，这个要搞非常清楚。就是说，第一种就是我们俗称按键精灵的自动化外挂，吼。那第二种是封包修改跟机体，吼，这分成这两大类。那这两大类呢，其中自动化的外挂它是没有作弊效果的，就是说它就是真的就是你人做什么，它就是帮你做什么，吼。它这是它好处呢，它虽然没办法作弊，但它好处是说，就说，无论你的游戏公司在做什么，我们通通都可以，就它无论它怎么样防毒我们这种按键精灵其实基本上都是可以写出来的，吼。那另外一种是机体修改外挂跟封包修改外挂。那这种外挂呢，这一类的外挂就是说，它事实上是有作弊效果，就是你看到那种什么西怪啊、开图啊，或什么怎么打都打不死的 God Mode 哈，那这种东西哈，通通都是属于这种有作弊效果机体修改外挂哈。那基本上来说，这种外挂它会存在，就是因为游戏公司它没有把它游戏在设计的时候没有好好防堵这种外挂，所以它只要做的好的话，一个设计的 OK 的。线上游戏的架构的话，它其实不会出现第二种外挂的。那第二种外挂它的运作方式，就是说主要来说就是我们欺骗游戏的伺服器啊。那在讲怎么欺骗游戏伺服器之前，我先把这个自动化外挂先
先来讲自动化外观，因为它是比较快就可以就是讲完的。那自动化工具很多啊，可能大家有许多都有用过啊，包含什么 AutoEat 啊、SQLi 啊、ACTools 哦、嗯。那它运作的原理也很简单，就基本上来说，你需要知道说现在荧幕上有什么东西。假如说我要写一个按键精灵是可以自动补血，那我就需要看荧幕上哦，看荧幕上我血条有多长。如果血条够长，那就要判定动作，什么都不用做嘛。那如果血条不够长，那我就需要去模拟我键盘滑鼠去按一下那个键，去用那个补膜或补血的这个药水哦。所以一般来说它是这样子运作。那最主要来说的话，一般比较会有问题是在模拟那个键盘滑鼠的部分。好、哦，那在模拟键盘滑鼠方面，其实无论是各家的工具，或是各家的函式库啊什么的，他们最后呢，全部都使用了单一个 API， 哦 ，one API to rule them all。嗯，这个魔戒梗嘛，哈、哦。这个 API 叫做 send input， 哦，这是 Windows 里面系统的 API。那因为其实我们写外挂的时候，其实都需要用到许多系统 Windows 系统的 API， 所以说对于任何人写外挂的时候，他都需要对这种 Windows API 有一定的熟悉度。那这个 API 是既然是微软的，微软就会有非常详细的这个说明啊 ，documentation 在 MSDN 上面呐、啊。哦，那这个 MSDN 哦，微软真是很爱改名，我不知道为什么微软真是很爱改名哦。它原本叫 MSDN， 现在叫微软的 Developer Center。但是基本上你在网上搜寻 Send Input 出来的话，第一个就是这一个啦，就是说你一般任何 Windows API， 你对 Windows API 有任何问题的话，就是上 MSDN 去看它的对这个 API 的说明，那你就会找到像这样子的一个说明了吼，就是说明说这个 API 有哪些参数，怎么使用。那像这种东西的话，因为今天时间不太够了，只能说跟大家讲说。程式码大概是长这个样子啊，就是说，你去填一下，说我是要说我要动的是键盘，那我要按的是哪个按键，然后把按键按下去，再让它起来这样子，然后再呼叫这个 send input， 那你呼叫之后，系统就会自动帮你去按这个按键的这个动作。哦，那再来读取荧幕方面的话，其实也是 Windows 标准的 API， 你有 get DC 跟 get pixel 哈、哦。那 bit bleed 这个是说这个是比较少用啊，其实 get pixel 内部是用 bit bleed， 那一般来说。除非你有特别的需求，一般来说都是 get DC 跟 get pixel 两个就可以读到你的荧幕上的东西。哦，那这个也是 MSDN 就可以查得到。那使用方法还是很简单 ，get DC 里面 NULL 的话，就是说我把整个荧幕就是照相这样子，类似荧幕照相这样子。照相完之后，你就可以说我 XY 这个点的颜色，我把它拿出来这样子。哦，那在之前啊，就是说稍微讲一下，就是我们这个。自动化外挂其实一般用的 API 大概就到这样子，所以其实你回去就可以自己试试看，去写一些自己去把滑鼠操控滑鼠啊，或操控键盘这样子的外挂，其实自己回去就可以兼这种程式码，就是 API 熟悉一下就可以写。那只是说最大的问题是说会有反外挂系统，因为这种按键精灵外挂最好写，但是很不走运的是它也是最好挡的，就是说我们这种外挂这种一般写的吼，面对一般的线上游戏，只要有什么 Unprotect Game Guard 啊、Hack You 啊，全部都可以给你挡下来。那之后我会再讲说。他怎么挡的？还有，怎么样去避免被他挡？那在之前，我们先来讨论这个机体修改跟封包修改外挂。因为我们刚才提到哈，就是，它是欺骗游戏伺服器，那是怎么个欺骗法？因为其实我们线上游戏的话，它两边都是有个，它是有客户端跟伺服器端啦。那我们这边举个简单的例子啊，就说。一般来说，你可能刚登入的时候，伺服器就跟你讲说你的玩家的资料是怎么样啊，有多少攻击力，有多少守备力，有多少 HP 哦，然后荧幕上有哪些怪，在哪个位置，你的玩家在哪个位置，然后你的游戏客户端就会，就是当你使用者按个键去攻击某怪的时候，它就会计算说你攻击力是多少啊。那这个时候我们其实可以做机体修改的方式，它计算的过程中的时候，我们把它计算的程式码换掉哦，直接换成99999。或者说，它封包送出去之后，我们可以做把它封包修改哦，让它直接写说攻击是99999。那最后这个游戏伺服器呢，它就会傻傻的哦，不知道是游戏公司为什么会写这种伺服器哦。你客户端说了，我通通都相信嘛？为什么？超自然嘛？哦，这个没办法，然后就直接超自然完之后就回他说，好了，那个怪 A 已经挂了，然后你经验值加了多少？真好。好，那另外一种状况是说。那个游戏伺服器跟登录之后，跟游戏客户端讲说，草丛里面有那个玩家 A 啊，但是你不可以跟他讲，不可以跟他讲哦，不可以显示出来啊。哦，那可以我们就可以封包窃听，好，我都听到了。那还有在游戏这个游戏里面的时候，你可以去修改他的记忆体，原本不要显示的，人家跟他讲说，就听错啊，什么要显示哦，好要显示，然后就显示出来。
玩家就显示出来。哦，那可是你现在看了这些，你就会想说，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状况？为什么这类什么计算这个伤害值的这部分，为什么不移到伺服器端呢？那为什么说什么玩家 A 在这个草丛里面，你客户端为什么需要知道？还有这些计算为什么你不检查？那一般来说，这个为什么这类资讯要给客户端？就是一开始有些人在设计游戏的时候啊，他整个架构他对外挂不是很了解，所以他就相信说，客户端也是我控制的。其实一般来说不是，就是其实有一个游戏里面，客户端跟伺服器端，其实只有伺服器端是游戏公司控制的，客户端看起来好像是游戏公司控制的，但是其实一般来说都是可以改，就是你要把假设说你的客户端好像是 open source 一样，哦，你要想成你的客户端是 open source， 你就比较不会有这样的状况。所以一般来说，他们设计的时候架构已经确定了，之后没办法再改了，就 too bad。哦，那为什么计算没办法搬到伺服器上面去呢？假如说我这个计算伤害这一段把它搬到伺服器去的话呢，那有时候就会有这个时间网络延迟的问题。假如说我的 ping 是500的话，那时候我打一个怪，啊，等一秒钟那个伤害才会出来，就很 low。就是说，一般设计游戏的话，都是有些东西要瞬间出现的，那就一定要把它放在这个客户端。那最后为什么没有检查呢？其实你知道，任何游戏公司啊，尤其台湾的公司啊，他们最喜欢搞 cost down。搞 cost down 就是说我这个同样的这个硬体，我希望可以服务更多的玩家，我要减少硬体成本，所以我通通都不检查就好了。好，然后你也知道台湾游戏也很超啊，如果不知道，拜托你可以问一下你们学长，在游戏业很超，不要进去。除非你得了一种不写游戏就会死的病，千万不要进游戏公司哦。那个他们都很超的哈，你跟老板讲说，我未来要访外挂，他跟你讲说，你的游戏赶快上市啊，我什么时候可以上市啊，他不管你哦，所以你都没有时间写这种检查的东西，所以才有这种状况。所以呢，一般来说，对上面这三个问题啦，所以简单来说一以概之啊，就是因为游戏作者或者游戏公司老板哦，不一定是作者哦，不是太脑残，是不了解哦，是要给人家点尊重哦，不了解哦，都可以是这样的答案。那一般来说，你如果要写这种东西的时候，还有一些就是不只是你要去检查你的封包对不对啊，它有时候还有一些系统的 API， 你还要注意说他们也可能会被偷改，包括我们要说乱数嘛，你要乱数的话，老师都教过嘛，要用 run 的这个函数嘛。那我们写游戏可能有个，你不可能每次攻击那个怪那个伤害都一样啊，所以我们这个伤害可能每次会乱数嘛，所以就 run 的 modulo 5哈。那可是我们写外挂可以干什么呢？就是我们可以每次都给它传回固定值，然后不管你 call 你呼叫那个 run 的几次啊，回来都是4，都可以这样子。有什么事啊？哈，这网上一个笑话哈，要一个乱数的时候，你就直接回传4。为什么回传4？因为这个是丢骰子出来的哈，保证公平，保证是乱数丢骰子出来。对，就说面对这种乱数产生器可能会被人家乱搞的状况下，你可能就需要去因为每个乱数产生器它都有它内部的状态，所以你在使用乱数产生器的时候，你可能伺服器客户端你就要传一份你的状态给伺服器端，然后你客户端每一次呼叫 run 的时候，你都要跟伺服器端讲，然后伺服器端再把这个客户端做过所有事情再做一遍，来检查说两个结果有没有正确。所以一般来说，这种其实还蛮耗 CPU 啦。所以说，所以这种状况下的话，就是说，其实有时候这种外挂你要去检测，它是其实蛮耗 CPU 的。再来，我们讲那个机体修改外挂跟封包修改外挂。其实现在我们几乎所有外面你可以载到的外挂，除了病毒以外，任何你可以载到的外挂都是机体修改外挂。其实病毒也修改机体啊，但是 well， 为什么都是机体修改外挂，为什么不修改封包呢？因为其实修改封包其实是比较困难的。就是说修改封包，你现在没有已经可以用的 Windows API， 你没有 API 可以直接用，可以直接说，哦，我就修改就可以直接修改封包，而且你要写修改封包的外挂的话，你需要自己去写一个 NDIS pass through driver 的驱动程式，这其实是非常难写的，所以一般来说我们没有闲的没事干去做这种事情。那最后大多游戏的封包其实都是有加密，它不是说就放在那给你哦，就爽改就改这样子。举个例子来说，这一段是从那个风之谷的那个旧版的风之谷的私服里面拿出来，这不是风之谷拿出来，私服啦，这个所以。这个伺服里面，它就是像这种加密演算法，它都不是一些标准的什么 AES 啊，或 Blowfish 啊，或是什么 DES 之类，它不是我们标准的加密演算法，它是自己去生一个不知道哪里想出来的加密演算法，所以就让你之后如果你要改封包的话，你就自己要重写一遍，其实还蛮麻烦的。所以一般来说，我们柿子挑软的吃啊，所以我们既然这个机体修改外挂相较简单，我们就写机体修改外挂。
那怎么记忆体修改外挂是怎么运作的呢？那我们有三大步骤、啊、第一个你要知道说我要改哪里，我要怎么改它，改哪里，改完之后怎么样成功的去改它、哦、然后改了之后怎么样不被阻止，就是怎么样不被抓到、哦、有这三大步骤。那在改哪里方面的话，我们知道、哦、我们所有的游戏啊全部都是由原始档、哦、可能 C 加加 C sharp 或什么之类写的、哦、原始档它会编译成执行档 EXE、哦、那如果我们要改它的话，就好像说我们当如果你有原始码的话，当然你不可能有原始码，但是如果你有原始码的话，就是原始码改一改编译就会有个新的 EXE 档嘛。但是我们没有原始码嘛，就是我们需要知道，就是我们拆解这个 EXE 档，把它拆解出来，然后看它程式码是长什么样子的，然后我们再想说我们要怎么改它，改了之后就再来就是怎么改它。对，那我们知道这些程式码编译之后变成就是程式码，但是我们知道人是不能读这些程式码。那这些程式码的话，我们其实可以把它转换成一对一的转换成文字，然后。那这种文字的表示呢，我们就是所谓的组合语言啊，就像大家组合语言应该都听过啊，就是 CPU 吃的那个组合语言。那既然我们需要要学写外挂的话，我们组合语言是一定要熟的，因为你大多时候你都会是看，你都会看到一堆组合语言，所以组合语言是一定要熟的。那组合语言里面的话，就是说它会有一堆所谓叫暂存器的东西啊，哦，就是这些暂存器其实像我们变数一样，每个都是32位元的变数，然后我们有记忆体。我们程式里面的任何变数啊，通通都是放在我们记忆体里面的。那我们需要用到记忆体里面的东西的时候，我们就会把它先搬到暂存器里面，然后暂存器做运算完之后，把它存回去。那这个 EIP 呢，它是比较特殊的暂存器，就是你不能存取它。EIP 就是你现在程式码执行到哪里，那我们程式码都会放在记忆体里面，所以记忆体里面有你的资料，也有你的程式码。那 EIP 就是你目前执行到哪里。那 EFLEX 待会会讲。那有些常见的指令啊，例如说这个。MOV 就是我们一般就是像 C 语言的话就是等号了哈 ，MOV EAX EBX 就是把 EBX 的东西放到 EAX 里面去，那你也可以直接读记忆体，哦，记忆体5 C 这个位置0x005C 这个位置的东西，你把它复制到 EAX 里面去。那还有一些除了 MOV 以外，还有一些指令，像它是做计算 ，ADD 啊是加法 ，SUB 是减法，哦 ，XOR OR AND 之类，它都是这个格式的，哦，都是差不多一样的格式。那值得注意的是 ，x86 下面它那个它的加法减法，它都是加等于的形式，哦，它不是a 等于 b 加 c， 它全部都是 a 加等于 b 这样子的形式。那还有一些指令，就是说我们写程式的时候会有 if else 嘛，那 if else 的话就是说你可以有这种指令 cmp 哦 a 跟 b 就是比较 a 跟 b， 然后把结果写到我们刚才在讲那个 flex， 我们刚才有个暂存器没有讲到嘛，就是 eflex， 那这 flex 的话它就是。你比较完这指令执行完之后，这个 flex 里面就会是刚刚两个比较之间的比较的结果。那另外一个指令 jmp 就说我执行到哪里的话，你一执行这个 jmp 指令，它就立刻会跳到新的地址去继续执行这样子。还有这个 JNE 这些指令是搭配刚才 cmp 指令用的，就是你执行完 cmp 之后呢，紧接着执行 JE。那 JE 的话就是说 jump equal 就是说如果说上次A 跟 B 如果是一样的话，两个如果是一样的话，那我就跳到这个地方去执行，我就跳到这地址去执行。如果不一样的话，那我就当作没看见这个指令。那除了 JE 以外，就是刚才还有讲 JNE 之类，这就可以是做比较啦，谁大谁小啊？就是你一般 if 里面大小就是这样子。所以一般我们程式码 C 加加里面程式码编译 if x 等于等于三就做圈圈圈 ，else 就做叉叉。其实它就是 MOV EX x 先把 x 拿出来，然后去把 x 跟3比较。然后再 JNE， 如果不一样的话就执行 XXX， 如果一样的话那就执行圈圈圈，然后最后跳到 end 这里这样。那再来组合语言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堆叠啦，刚刚有一个没有讲到，就是有一个其中一个暂存器，有两个暂存器啊，一个是 ESP 一个是 EBP， 它是特殊的，哦，我们大二的时候你们都有学过那个资料结构都有个堆叠这个东西嘛，都会讲到堆叠的东西。其实我们硬体里面它就已经做了一个堆叠，但是这个堆叠是，就是你到时候用来呼叫程式用的，啊。因为你呼叫一个程式之后，你呼叫一个函数之后，你函数程式码执行完之后，你不知道你要，之前是要回到哪里去继续执行的话，它就是把那个执行的东西放在这个堆叠里面。那堆叠的话，直接就可以做 push 5就把那个东西放到，把5放到堆叠上面去。pop 就是把堆叠最上面的东西把它拿到这个说 pop ex 就把它放到 ex 里面去。那再来 call 就是呼叫函数，我们 C 加加里面可以呼叫函数嘛，那呼叫函数的话就 call 那个函数的地址，所以它在 call 函数的地址的话，它先把你现在的位置先把它放到堆叠里面去，然后再跳到那个函数去，
那那个函数执行完之后，它会执行一个 RET 的指令。RET 的指令就是把那个之前执行到那个位置的 EIP 把它拿出来，然后继续从那里执行。所以说我们一般堆叠的话，它两个用途啊，就是刚才讲的是呼叫函数，它另外一个就是放变数。所以一般我们 C 加加在呼叫函数的时候，原本的函数的变数会放在最下面，哦，然后之后你把新的函数，你要呼叫那个函数的参数放到堆叠之后，你呼叫 call 之后 ，call 的指令之后，那个原本的地址，原本的 EIP 就会放在堆叠上面。然后新的函数的话，它会把 EBP 备份了，吼，哦，之后新的函数的所有变数就会再放在堆叠上面，大概是这样子，对，当然这些只是常见指令啊，但因为我们现在组合语言这个东西其实它是需要花一定的时间去了解啊，所以说，我今天这样讲一下，其实蛮快的。我相信可能，如果说平常没有学过组合语言的，对这个x86组合语言可能还不是很熟。所以说，如果你真的要写外挂的话，你回去第一件事情就是一定要把这个x86组合语言把它给自己摸熟了。因为我这样讲一下，可能大家就是没有什么sense，我也知道可能没有什么sense啦，哦，所以拜托不要睡着，谢谢。哦，当你在找组合语言的时候，遇到不会的指令后，请找 Intel 算账或者去 Google 啊，哦，因为这个 CPU 是 Intel 做的嘛，所以他要跟你负责。怎么个负责法？哦， Intel 有出一个叫 Intel 64i32 的 Architectural Software Developers Manual， 是官方的文件，哦，直接去 Intel 网站去找。啊，每一个指令，不管再怎么神奇的指令，哦，不再怎么没看过的指令，上面都一定有。你网上就算估不到，哦，这个 Manual 上一定都有这个指令。所以任何对这个组合语言x86组合语言搞不清楚的，就去找 Intel，哦，找 Intel 算账，不要找我算账，谢谢。当我们学了组合语言之后，我们知道我们一般执行档都是 exe 嘛，所以我们就要想办法去拆解这个 exe 档。那拆解这个 exe 档的话，我们有分成静态分析跟动态分析。什么是动态分析？动态分析就是你把那个 exe 档实际上拿来跑，在跑的时候你就去看它执行的跑了哪些东西啊，然后机体里面放了什么东西。那静态执行就是说我只有这个 exe 档，然后我只把它拆开来看这 exe 档里面是什么东西这样子。那静态分析最常见的工具是 IDA Pro 了，我们叫 IDA Pro。那 IDA Pro 是要钱的啦，吼，只是它有一个免费的版本，功能比较少，叫 IDA 啦，吼。所以说，这个它主要的好处，为什么要做静态分析呢？就是静态分析它有个好处，就是说它可以把那个程式码去做一些分析，这也可以画成像这样的流程图。那我们程式里面有些函数，那这个函数的话，我们在程式码里面其实你会看到说，它就是一堆程式码这样下来，你根本不知道那个函数是从哪边开始，从哪边结束。那你用静态分析的好处就是说，它完全可以把这些函数，它可以都帮你找出来说哪里有函数，哦，因为我们编译器编译出来的程式码其实是蛮固定的，它格式其实蛮固定，所以它可以透过这些格式找出一些原本编译的资料。所以当你在看这个 IDA Pro 的时候，其实就好像在看原始码，但是这个原始码呢写得非常烂，烂在哪里？就是完全没有注解，还有完全没有变数名称，哦，变数名称乱命名。所以各位如果在写程式的时候，你们完全没有注解跟完全没有变数名称，没有好好命名的话，我相信这个会遭天谴，啊，所以拜托不要。所以大概是这样子，啊，那另外一个 IDA Pro 的好处是说，它其实有点像一种笔记本的方式，它有点像就像你的笔记本一样，就是你逆向到一半的时候，你看完这个函数，你知道这函数做什么之后，你其实可以在 IDA Pro 里面把这个函数重新命名，就是你可以给它一个名字啦，就是 IDA Pro 里面可以看到它一个名字这样子，那你可以把它存档起来。那所以有时候你在逆向的时候，像我曾经听过啊，之前风之谷他之前以前没有这个私服的时候，第一个私服写出来的人，他其实是把那个风之谷的这个 exe 档啊，在 IDA Pro 里面，他花了两个月的时间，把这些所有的程式码通都还原成就是通注解好，通还原成原本的他觉得的叙述的名字啊，所以就说变成一个这个 exe 档就好像变成一个几乎可以看的原始码一样。然后看完这些原始码之后，就是再把找出说他的沟通协定是怎么沟通的，他的加密是怎么加密的，像刚才那段程式码就是那个人写的，对，所以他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去找出这些全部逆向工程出他怎么样运作，然后就写一个私服出来。那再来还有动态分析啊，我们动态分析主要用的工具都叫是一个叫做 OLED Debugger 的东西啊。那这个 OLED Debugger 呢，你可以看到程式码哈，就像我刚才讲的哈，那个一个函数在哪里开始，跟哪里结束，根本找不到，你就完全看到一整排函数。你可以看到你的堆叠，你可以看到你现在的暂存器 EAX、EBX 状态是怎么样，你可以看到你的记忆体的状态是怎么样。那这种状况是说，你就是你可以看到很多资讯，你可以看到实际在执行的时候它有哪些资讯啊。那 OLED Debugger 的话，就跟一般我们除错器一样，就是你可以执行到哪里之后，你可以设断点，就是说它执行到一半，我的程式就把它暂停起来，暂停起来之后，我就可以看说
我现在程式里面的资料是怎么样啊，执行到哪里这样子。对。不过很不走运呢，在我们做游戏外挂的时候 ，Only Debugger 跟 IDA Pro 它都是正规的逆向工具啊，就是我们正规的逆向工程，就是说我们做病毒分析啊，或者我们破解软体的时候，这种是所谓正规的逆向工程啊。可是游戏现在游戏的状况跟这种正规的逆向工程其实是有点不太一样的。所以说这个 IDA Pro 跟 Only Debugger 他们都只是辅助啦，辅助就是说你有时候会用到它，你不能没有它，但是你不是百分之百用它，你主要不是用它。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状况呢？因为现在游戏有个状况啊，它是连线，它跟伺服器连线的。那我们这些 debugger 啊，它我刚才讲了，它会把那个游戏暂停起来，然后可以我们可以看它的状态嘛。可是你一暂停，你一继续之后，你就游戏就断线，好，就断线。所以我们不能这样子。好，所以说，这个就是大家都知道 CheEngine 了吼，这个 CheEngine 它就是其实就是一个逆向动态的逆向工程的软体，它设计就是给游戏用的。那它有哪些重点呢？首先，它一样有像我们 debugger， 它一样可以去看你的程式码。然后，你第一次装 CheEngine 的时候，它会有那个 tutorial 啊。所以，如果你对外挂真的有很大的兴趣的话，就是建议那个 tutorial 10关都要把它做完。然后，你在做的时候，它会有一些就是扫一些资料啊，就是它会教你怎么扫那个资料，然后找出来之后，你可以修改它的记忆体。那可是我们外挂。单机外挂你可以只改数字啊，因为所有东西都在你客户端，你改数字改了就有效，真好。哦、那可是这个线上游戏的话呢，你的外挂你不能只有改数字啊，你还要改程式码，因为你改了程式码才有办法产生一些效果去骗这个伺服器。所以说你在这个 CheEngine 它有个比较特殊的功能，就是说它可以说去找说某一个变数有谁去存取它的，那存取它的话，你就可以找到说这些变数在存取的时候，它存取的状况是什么？就好像说，我刚才讲说 ，Only Debugger 会暂停嘛，然后你可以看说，有哪些东西。它其实就是说，它暂停之后，它瞬间就帮你把你可能会看的东西先刮下来，然后让游戏继续跑，让游戏不会断线。所以就是你可以这些东西，就是你可以找到说有这些东西。那一般我们在找外挂找哪里要改的时候呢，我们都是有先找一些我可能要找。怎么样开无敌？那我就先找 HP 的那个变数在哪里？找到 HP 的变数之后，我就找说谁存取它。那找到谁存取它之后，我们就会有一些地址，我们这些地址就可以拿回原本 IDA Pro 的地方 ，IDA Pro 里面去找说这些程式码到底是在做什么，去找它上面、它下面的程式码，谁呼叫它，它呼叫谁这样子的之间的关系，那就可以去分析说哪些程式码是跟 HP 有关系的，那再来找出说怎么样去改它。那另外，你看到某行程式码的时候，你也可以有个功能是说，可以去看说它这个程式码改了碰了哪些记忆体变数，哦，所以基本上分析的部分大概到这样子啊。那分析完之后，你就想说，分析了之后我们要找到要改哪里的，那我们要怎么样去改它？那当然最简单的话，最简单的改游戏的方法就是像我刚才讲，用这种现成的工具啊 ，CheEngine，哦。那它在这个。它的 debugger 里面的时候，你也可以直接就是说，我有某个指令的话，我就可以直接把它改掉。举个例子来说，假如说原本有一行是某个玩家的 HP 减一，那它在组合语言里面就是 DEC， 某个机体位置。那我们把它改掉其实很简单，就把它改成 NOP，NOP 就是这个指令就是什么都不做的指令。所以说，你在这个 debugger 里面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把那行点两下，然后打 NOP 进去，然后 OK， 那这一行就被你改掉。可是并不是所有状况下都可以这样改的。为什么？因为我们 DEC 这个指令哦，它翻译成的话，翻译成电脑的这个指令的话，它其实长这个样子。16进位是长这样，它总共六个元组。那我们把它改成 NOP 的话，就把六个通通改成 NOP， 就是什么都不做。可是有些状况下，你不能，你希望你的改法你不是这样改，就是你希望改的东西不是把它改成 NOP。你有时候可能会把原本的那行程式码，你希望把它改成，如果说这个玩家的 ID 不是一的话。那我就可以让他受伤害。那如果这玩家 ID 等于1的话，就不要让他受伤害。那时候翻译成组合语言就是 MOVEX 这样子哦，这行就很长啊，很长的话，他就不可能塞在这六个元组里面。既然不可能塞在这六个元组里面的话，就需要有些其他的方式。那这个方式的话，我们叫做 code injection。其实如果你刚开始在玩外挂的话，你去网络上，它常常会有那种一个 auto assemble 的 script， 就它给你一堆程式码，叫你把它贴上去。那这个一堆程式码贴上去呢，就是
这就是我们所谓的 auto assembler。那这个 auto assembler 其实做的事情就是要做 code injection。所以那 code injection 的话，我现在拿一个刚刚的例子来稍微简单的讲一下哈。这边是一个简单的 code auto assembler 的 script。那其实我们记忆体里面呢、啊、有原本的指令嘛 ，DEC 什么的哈。我这边忘了改，这边是要改成 JMP 啊，不好意思。就说 auto assembler 是说我先把这边改成 JMP， 所以它从你上面执行下来的时候，它会先跳到这里执行，这里执行完之后，它再跳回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要从上面执行下来的时候，要让它跳到我们的程式码的话，它这边把它改成 JMP， 所以就这个位置，你要跟它讲说这个位置把它改成一个 JMP， 然后呢，在我们自己的记忆体位置打上我们自己的程式码。打上我们自己程式码，我们自己程式码跑完之后呢，我们再把它跳回到刚刚我们跳过来的地方。对，这就是我们所谓的 code injection 了。所以你在网上如果看到有那种有那种就是他给你一串程式码，让你把它 inject 进去，哈，这种叫 auto assembler script， 现在就知道说它其实就只是做一个这样子的动作。对，那另外当然我们讲 C 改这个记忆体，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我们最重要的是说，外挂要自己写嘛，才比较屌。对，所以 C 的话，其实它有个功能是说可以直接生成一个 EXE 档，但是这个还是太 low 了。所以如果你要自己写外挂的话，就是我就要讲说怎么样自己写一个外挂。那我们知道说 Windows 下面，其实任何一个作业系统下面，它的每一个执行程序啊，它都会有一个自己的记忆体空间。那你这个自己的记忆体空间，你不能够去写其他人的记忆体空间，所以你有个自己的外挂程式，你不能去写别人的游戏的这个记忆体空间。那你要写别人的记忆体空间的话，你要怎么办呢？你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是用 Windows API， 第二种是用 DLL injection。Windows API 的话，其实这个就是说它，你先把人家的执行程序打开来，然后你就可以读它的记忆体，它写它的记忆体。那这个的话都是标准的 Windows API， 你可以在 MSDN 上面找到。那也有许多网上也有许多范例啊，所以这个可以，如果要想要试试看的话，大家可以试试看。那第二种方法是 DLL injection。DLL injection 其实目前来说是目前你看外面看到的外挂的话，最常见的都是 DLL injection。那 DLL injection 就是说、啊、我外挂的话，我不是一个 EXE 形式的，我是把它做成一个 DLL 形式的。DLL 形式的话，你就可以把它放到你的线上游戏里面，那你就可以直接改，你就可以直接改它的记忆体，就什么都不用做，你都不用呼叫 API， 很轻松，直接就可以改它记忆体。那一般来说，目前来说，为什么 DLL 外挂会很常见？不只是因为它很好用，而且还是它不好抓。因为其实不只是外挂会做 DLL injection 的动作，其实有蛮多其他的应用程式，它其实也会做 DLL injection。例如说你的输入法，有一些非官方的输入法，它其实会做 DLL injection 的。所以说，要是线上游戏的反外挂系统，要是看到有人做 DLL injection， 它就把它当做外挂的话，那其实应该大家都不用玩线上游戏了。那我们写个 DLL 的话，其实这个网络上也有很多的范例啦。那就是我们平常是 intman 作为起始点嘛。那如果 Windows 程式就是 winman 嘛。那 DLL 的话，它有个 DLLman， 但是 DLLman 的话，你不能说我呼叫了就一直执行在那里。它是你 DLL 被放到你的游戏里面的时候，它会被呼叫一次。那这种状况下的话，你在写的时候，就是说我的被呼叫的那次，如果说你的 DLL 被灌到游戏里面的时候，我就建一个 thread， 因为你这个函数需要立刻就 return， 所以说一般来说我们需要再多建一个 thread， 那这个 thread 就是跑我们外挂的功能。那你在写这种 DLL 外挂的时候，其实你要改它就很简单啦、啊，就是说，就是说我原本说要把某个地址的是 n 要把它通通改成 NOP 的话，那我就可以直接说做就直接把它一个字。这个是地址，然后把它转成指标，把地址转成指标，然后直接就可以，哦，前面漏一个星号，不好意思，前面漏一个星号，哦、前面加个星号就可以，就直接把它改0.0.90这样子、哦。那值得注意的是，有时候你看你游戏的它的记忆空间，有时候可能会游戏的记忆空间有时候会是只能读不能写，那你可能就要呼叫一个叫 Virtual Protect 的 Windows API。对，那另外我们刚刚有讲到哈。就是你有时候需要一些自己的记忆空间啦，那你可能就需要呼叫 virtual allocate， 因为你不能直接用 malloc， 你直接用 malloc 的话，那个记忆体是不能执行的，所以说你需要用一个叫 virtual allocate， 它就跟 new 跟 malloc 是一样的意思啊，只是说它可以设定说我这块记忆体空间是可以执行的，那你就可以取得一块这样的记忆体，然后你就可以把你自己程式码写进去，然后去
去这个做这种外挂的修改。OK， 那 DLL 写好之后，你要把它怎么样把它塞到游戏里面？一般来说有三种方法，第一种是拿它去 engine， 就是你自己在写的时候，你在测试的时候，你可以拿它去 engine。去 engine 有个功能可以直接帮你做 DLL injection，DLL 给它，它就直接帮你塞进去，真好哦。然后，可是你在自己写外挂的时候，你不可能附一份 CE 嘛，吼、哦。所以说，我们就用 Windows 的这两个 API， Write Process Memory 刚刚有提过嘛，就是你写一小串程式码到你的游戏里面，这段程式码会呼叫一个叫 Load Library 的东西，然后你再用 Query Remote Thread 让它去执行。所以就从游戏里面去载入这个 DLL， 然后最后一种方法是说你去修改你的游戏档的 EXE 档，让它需要这个 DLL， 然后它就自己在游戏开始的时候被载入。那有一点要记得就是说，DLL injection 的话，你注入的时间非常重要，因为一般来说我们游戏开始的话，从你点游戏点两下到那个反外挂载入之间大概有2到3秒的时间，你一定要在这个时间之内把你的外挂给塞进去，因为一旦反外挂上线了之后，你就很难去把你的 DLL 做注入，所以说一般来说，我们要在游戏刚开始还没受到保护的时候，我们就要把我们 DLL 塞进去。那最后我们要讲怎么样面对反外挂系统啦。那反外挂系统里面，最一开始的话，就是说它要先防止它的这个游戏的程式被分析，所以它有个叫 Packer 的东西啊。那 Packer 的技术我稍微很快带过一下，因为我时间好像不太够。那 packer 就是说我原本一个 exe 档，还有我的程式码啊，我有的我的资料啊等等的。那 packer 就是说，他把这些东西全部都压缩起来，加密起来。加密完之后，我的 packer 一开始我就执行我的 packer 程式码，把它解压缩回记忆体里面，然后再执行它。所以说你的这个 exe 档在你的硬碟上面的时候，它完全就不会有原本的程式码，全部都是加密，都看不到它的程式码。直到这些东西到记忆体里面之后，你才有办法看得到这些程式码。所以你要看到它的程式码的话，你就需要在它在记忆体里面的时候，把它全部都给它挖出来，对，然后挖出来之后，你要找到说它原始的进入点在哪里，哦，然后把它还原回去，这个动作就叫脱壳。那加壳一般来说不一定是要保护它的原始它的程式啊，有时候有些加壳软体是要给它就是大小变小，或者是之类的哈，就是有像 UPX ASPACK 之类的，但是其他的加壳软体呢？它通通都是这个用来保护这个 EXE 档的。那加壳软体的话，它从很早以前就演进到现在了。那它这个整个演进之后，每一个新的比较新的技术的加壳软体，它都会包含一些旧的加壳软体的功能。所以说，我们从一开始讲的话，就是说一开始的加壳软体，它的保护方式就是让你之前的进入点，就是让找这个地方在哪里，它让你很难找。所以说，让你很难找的话，来避免它被脱壳。然后它还有一些防止你做出错，防止你拿 OLED debugger 开它的方式，例如说它可以算时间，说我脱壳脱了多久，如果超过1分钟的话，代表说我可能这个程式就是有被 debug 这样子。那 ND debugging 这种东西的话，一般来说 OLED debugger 现在都有很多的 plugin 可以解决，那就直接用 plugin 就好了。那再来到2006年左右的时候，有一个叫 AS Protect 的东西啊，它多了一种叫 IAT 的隐藏的方式，就是说我们的程式码。我们一般有时候会呼叫一些不是我们自己写的函数，例如说 prenf 不是我们自己写的嘛。那这个东西它在编译完之后，它就变成说它会一个 JMP 到某个地方，但是这个某个地方它一开始不填，是你这个 exe 被系统载入之后，它才会帮你把这个地址给填上去。那它的保护方式就是说它把你整行都给拿掉，跳到它自己的 packer 的函数里面去，所以你只知道说它 jump 到一个地方，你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它是 prenf， 但是你不知道它是 prenf 这样子，所以它用这种方式来隐藏。那这种的话，现在已经有这种 import reconstructor， 你可以直接去扫说它有哪些东西是被这种隐藏被保护起来，然后去搜说它到底是原本是哪些 API， 哪些 DLL， 哪些 API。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 stolen code 了，就是说我 Visual C 加加，举个例子来说 ，Visual C 加加编出来的程式码，每个程式码其实就每个 EXE 档的程式码其实一开始都差不多，都是一样，都是这样同样的格式。所以把这一个整个程式码全部给你删掉，然后把这个程式码做过的东西，在 packer 里面就直接做一遍。所以如果你要还原它的话，你就需要找一个跟它同样编译器版本的 exe 档，然后把它的程式码复制过来。那到后来到2008年、2009年左右，说多了一种 VM 的技术啊，就是说它把某一小段程式码，把它变成另外一种组合元。那变成另外一种组合元之后，你就需要用去了解另外一种组合元，所以就是比较麻烦，对。那再讲反外挂系统，反外挂系统的话，我们都很常见啦，就是
都有像 Hack Shoe 啊、什么 Game Guard 之类的。那他们的运作原理就是有两种，就是说一种是防堵，就好像说我们要防范你的东西被偷，对不对？你就上锁，所以这种是防堵。那什么是侦测？侦测就是说已经知道说他犯罪了，就是通缉犯嘛，就要抓他，所以就是少说有没有这种有没有现在有没有游戏外挂在跑？所以它主要是这两种方式。那什么是防堵的方式是怎么做呢？就我们 Windows 的系统啊，其实它是有一个 User Mode 跟 Kernel Mode 这样子。那你 User Mode 下面一个 EXE 档在执行的时候呢，它 Windows 有三大系统啊，就是 Kernel 32、User 32、GDI 32.dll 这些东西，就是我们刚才所提到许多 API， 几乎这些 API 通都落在这些这三个 DLL 档里面。那这三个 DLL 档最后都会呼叫一个 NTDLL 的话，它会从 User Mode 跳到 Kernel Mode， 然后去读一个 SSDT 就会呼叫对应的函数，这样子 Kernel 里面对应的函数。那所以它要挡的话呢，它首先有在 User Mode 下面它有 Detour Hook 跟 IIT Hook。 那什么是 Detour Hook 跟 IIT Hook 呢？就是说原本我例如说我要呼叫 Send Input Send Input 的话，我们原本是 JMP 到某个地方嘛，那这个 JMP 到某个地方，它就直接把你这个 JMP 改掉，所以你就原本要呼叫到 Windows 的 API 就变成呼叫到外挂程式了，所以你就没办法呼叫。那另外一种是 Detour Hook， Detour Hook 其实就跟刚才的 Code Injection 几乎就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它就是原本 Send Input 的程式码是长这个样子，它把 Send Input 的程式码改掉变成 JMP 某个东西， JMP 到防外挂程式，所以你呼叫 Send Input 也等于呼叫防外挂程式。所以它这种方式的话，它就可以在这个 kernel 32这三个 DLL 之前把你挡下来，或者是它可以在 NTDLL 之前把你挡下来，你这个呼叫就等于没有呼叫。那再来还有一个 SSDD hook， 这个是 kernel 下面的，一般来说这个是比较难搞的，就是它是我们 Windows kernel 里面的话，所有呼叫 Windows kernel 的函数它都会透过一个SSDT， 那它的程式码大概长这样子，所以说它可以把里面 SSDT 原本要呼叫的 kernel 函数把它换掉，那你就没办法呼叫那个函数。就是说他在进入系统之前他可以把你挡掉，就是你呼叫这个函数到系统里面他就把你挡掉。那还有另外一种是在 detour hook， 刚才的那个 code injection 的 detour hook 啊，它其实在 kernel 里面也可以用，所以说他也可以在 SSD 之后把你挡掉。那面对这些攻击的话呢，像user mode 刚才讲的 detour 啊，或者是这个 IIT 的话，你可以其实原本 kernel 32的跟 NTDLL 的程式码，你可以其实把它给抠出来，你就可以直接呼叫，你就可以直接从 user mode 里面呼叫它。那比较难搞的是 kernel 里面的 SSDT 跟 detour hook， 那这种的话你可能就需要自己写驱动程式啦。遇到 kernel 里面的 hook， 你就需要自己写驱动程式。写驱动程式的话，你就不能用一些什么 Visual C 加加或什么 mingw 或是dev C 加加这些东西，你一定要用一个微软的Driver Development Kit， 然后你所有Windows 下面可以用的 API 通通都不能用，你要它都是完全就是不一样的，所以写起来很麻烦。那这个网络上也有教学。那再来讲到侦测了哈，侦测的话呢，它就是跟扫毒软体一样，它会扫你的扫描你的记忆体。那防毒软体是扫你的硬碟了，那这个防外挂软体它是扫你的记忆体。所以我们要做一个动作叫做免杀。什么是免杀呢？就是我们先讲，就是就是说有一种，就是免杀有个特例，就是我们常常在外挂论坛上面有讲到什么 UCE UCE 的，这东西其实就只是免杀过的一个免杀过的确认检，我们就叫它做 UCE。那免杀的话，首先跟防毒软体不太一样了，就是防外挂软体它最主要它会先侦测自串，所谓自串就是你程式里面任何的长这样子的东西啊，通都是自串，所以你要做免杀的话，第一个就要把你所有程式里面的这些自串通都改掉。那改掉的话，另外一个还要注意，如果你的程式像 Chain Engine 的话，它是有 DLL Export 的， DLL Export 的函数名称其实也是会被侦测到，所以你如果你的函数是长这个样子，有个 DLL Export 的话，你要把你的函数名称给改掉。那全部改完之后，你可以用一个叫 Strings 的指令确认啦。Linux 下面的话直接就有 Strings 指令 ，Windows 下的话你需要去下载，然后你 Strings 指令后面跟着你的 EXE， 然后你就执行这指令之后，它就会把你这个 EXE 档里面所有的自串通列出来，你可以看看有没有哪个是可能被侦测的。那还有一些少数的状况下的话，反外挂软体它其实也会侦测你的程式嘛。那这种状况下的话就比较难搞，就是说，你一个被侦测到了外挂的话，你就把它砍一半，就只有一半的记忆体空间，你就把它开一个很大的阵列，你自己写一只小程式，开一个很大的阵列，把一半的程式码放进去，然后看会不会被侦测到。如果会被侦测到的话，你就知道说这一半里面是有会被侦测到的程式码。
那在我那个时期啊，那个反外挂软体他们都是非常机车，就是他只要抓到外挂，就直接会给你重新，当下就会重新开机。可是现在的话，现在不会，现在非常奸诈，应该说不知道是在讲非常 nice 还是非常奸诈，他会给你 delay 可能十分钟，抓到之后给你等十分钟，所以你要检查说你这个外挂有没有被抓到的话，你需要十分钟，等十分钟看有没有断线，没有断线就知道有没有被抓到，好，非常奸诈。那大概是这样子啊，那我稍微讲一下反外挂系统的最近跟未来的发展，目前状况是这样子啊，就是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啊，反外挂系统目前是越来越弱，外挂是魔啦，这个有两个原因啊，为什么会越来越弱？第一个就是 X86 下面，X64 下面的变化，还有虚拟化的技术。我们刚才讲的所有外挂这些东西啊，全部都是在32位元下面的状况下，因为其实现在大多外挂都是32位元的，可是未来其实都是会变成64位元的。那64位元下面的话，有很大的变化，从 Vista 开始会有很大的变化。它有两个变化，第一个是所有驱动程式都需要有数位签章，没有数位签章就不能载入。那其实这个对我们来说其实不是很大的影响，因为你只需要开启开发者模式，那就可以载入没有签章的。好，可是最大问题是这个 patch guard 这个是比较大的问题啊。那 patch guard 呢，它之前我们讲的 SSDT 还有什么所有的 detour hook 全部都不能用用了会怎么样？就会这样子。这个只是一些投影片啊，这是一些投影片，然后这是一些投影片了、啊。吓吓你们啦，用了就会这个样子，所以微软告诉你，真不给的，你们不能抢，顺便讲一下，就是所以说，因为其实最主要会用到 SSDT， 各家防毒软体，不只是防外挂，防毒软体也会用 SSDT 啦。那这种状况就等于说，皇城内不能带枪，微软说了，皇城内不能带枪，所以那个所有警察，通通都不能，Kapaski 啊 ，McVie 通通都囧了，没办法。这边提一下，所以说我们这个在 X86 下，我们这个主场，我们外挂主场优势更大。然后顺带一提啊，有人知道微软的美国的总部的地址叫什么吗？叫做 One Microsoft Way Redmond， 就是这样子啦，可是其实这是一个双关语啦 ，One Microsoft Way， 大家英文都知道嘛，只有一条路就是听微软的，所以这个微软霸道不意外了，好。那最后讲虚拟化，虚拟化其实就是我们像 VMware Virtual Box 那种虚拟化啊。那这种东西以前全部都是他们自己需要自己写的，可是最近有两个技术啊，一个是 Intel VTX 跟 AMD V， 这两个技术可以让你虚拟化非常简单就做到像 VirtualBox 或是 VMware 这样子的状况。所以说呢，它就是我们有一个原本的Host OS 跟 Guest OS， 那这个跟外挂有什么关系？其实有一种技术是可以把你的游戏跟反外挂通通放到你的 Guest OS 里面，那既然都已经关在这里面了，你就可以随便对它上下其手，你的外挂就可以在外面对它上下其手。可是，我们 VMware 跟 VirtualBox 是没有这样的功能啊，所以有一些这种现代的这种，它其实是有这样的功能，就是像这个是这两个都是给 Oli Debugger 用的啦，那专门用来做外挂的，我好像目前还没看到了 ，DT Debugger 跟 DDVP 都有这样的功能啦，吼，就是你可以把它整个关起来，然后对它上下其手，然后 CEngine 疑似也有这样的功能啦，因为当初那个 CEngine 的作者 Doug Bai 跟我讲说他也要写这样的东西，可是。因为我后来没有在 follow， 所以我不知道到底写好了没，所以可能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问他一下哈。好，那今天就报到这边，谢谢大家。好，那个我工商实践一下，工商实践一下哈，就是说那个大家如果对这种资安啊，或是逆向工程的有兴趣哈，我们每年暑假有一个台湾骇客年会啊，台湾骇客年会。那这个台湾骇客年会你可以来干嘛呢？你可以来，当然可以来参加，对不对？可是他有门票其实还蛮贵的哈。对，然后还有他会有可以应征工作人员啦，还有最后一个是投 paper 啦，那所以就请各位关注一下这个官网啦，对，是这样子，好，谢谢。各位，那还是开放问两个问题，那有没有人想问问题的，请举手。使用桌上的麦克风，然后要把开关开下去，好，有了。请问一下，就是刚刚你那里不是有两个 hook 吗？一个是程式之前把那个位置改掉，然后，在前面一点，就是 detour hook， 还有另外一个 hook， 对不对？在哪？前面我看一下。对，刚刚不是有什么 detour hook， 还有另外一个 hook， 就是在执行前然后把那个位置改掉，就是 IA。IVAT hook， 这两个 hook 是那个
反外挂程式写的吗？对，这两个 hook 是反外挂程式会把这个 hook 放下去。那它 hook 以后，那这反外挂程式它在做什么呢？它就是让你没办法执行啊，就是你呼叫，你原本要呼叫 send input 嘛。哦，也就是说我拦截。哦，原本我外挂我是要改掉它，可是我要用这些程式才能改。要用它，它把你拦截掉，然后我就没办法 work。对，就没办法用。哦，原来如此，谢谢。所以你有一种方式可以把它改回来，可是你把它改回来，反外挂程式还是会把它，你改回来，它又再复写一遍，所以我们就比谁写的快。可是这样没有意义啊。所以一般来说，我们都是直接把那个自己搞一份。他改不到的，就是你自己扣一份程式码出来，他也不知道有一份被扣了一份程式码这样子。这样子就不就他这样不就没办法反到了？对啊，如果自己所以说面对 deto hook 的话，其实 deto hook 是比较好搞的、啊，你只要自己扣一份 Windows 的程式码，把它扣一份出来，你就可以自己呼叫到你爽为止。好 ，OK。谢谢。哎、欸，不好意思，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前面有提到有一个，就是游戏里面都会用 render 的那个部分，那个部分就是如果要修改的话，可以问一下详细要怎么修改啊？怎么修改？一样 render 这个东西吼，像跟 printf 一样 ，rend 这东西跟 printf 一样，它都会落在一个 msvcrt.dll 的 dll 里面去。那它的程式码其实还蛮短的，大概就是五六行而已，你就直接把它改掉就好，直接 movex， 就是说你要试，就是 movex 试，然后就 ret 就结束了。就是它一样啊，就是它是在某个 DLL 里面的，那你就直接拿 CheckEngine 去到那个函数的位置，你要去找出它的位置，你直接打，就是你用 Oli 的话比较好找它的位置，但是你找到它位置之后，你就直接把它程式码那一行直接改掉 ，movex 4然后 RIT 就可以了。对，呀、yeah ，谢谢。喂喂喂。那我们这边的议程就到此结束，那我们再给予江哲热烈的掌声。